替大家尝尝这个羊肉是不是真的羊肉。果然啊，刚出锅的就是烫。好吃好吃。哎，这个手抓饭是没有葡萄干的。感觉有的好吃。这是飞出去了。这羊肉太新鲜，所以它会飞出去，太活的。所以大家知道，羊肉是鸡身上哪个部位吗？该吃点蔬菜了。我爱吃青椒和胡萝卜的，也没办法哦。其实我以前也不爱吃，但是特别健康。就是它会不会脱骨啊？